山姆大叔又来了。今天我们来到这里参观。今天我们要到这个5号大堂。现在先往前，往前走。这个位置。这个位置已经够了。现在开始倒车，开始打方向了。我打方向的速度其实不是太快，因为这个距离每个人操作方式不同。现在要看这，这个角度就要开始回方向了。这里这样子靠得太近了，我们就适当的要往前拉一点。拉一点，不用拉太多，然后再往后倒。拉太多有的就又歪掉了，所以我们一般只拉前一点，调整一下就可以了。现在这个可以进去。这样子靠得比较近了，那我们再往前拉一点。这样子就可以看到了。这样子横屏的话，你们就可以看得到外面，还有打方向的时候打多少，怎么打，打哪一边。好的，就这样子倒好了。好，那我们下期再聊喽。